穆大嫂一张姓的胡三娘，袁小七儿、袁小五母爷他姑二娘，我有心从头至尾我说下去，我怕恁听了白的慌，别的好汉咱不表，表一表好汉味儿了，那我总学拳道我少林寺功夫练到了八年上，金钟罩、铁布衫、墙上刀练过铁巴掌，这墙上刀练过铁巴掌，十八岁大脑子，中原六杀了人一帮，这武松，那武松家住十里光府清河县，城东八里从宋庄啊，老爹娘叫不回，老娘没上北京堂，老两口一辈子没生多男丁多女，只剩下兄弟二人两个郎，大郎起名叫天灵，二郎的名字吴天高，那不松学拳道我少林寺功夫练到了八年上，金钟罩铁布衫，墙上宝剑我铁巴掌，我不收这娘们家庄，见了他给老婆打了，得咱有老弟儿送老弟儿，没有这个老的同兄长，咱二老去食堂，有事我给你商量呀，兄弟什么事说吧，我跟我说我听说松月庙上有个落马会呀、我想着到会上去望望，我老大听说了要赶会呀、抓住这个手锅开了枪，小兄弟说你要渴让你嫂子少开水，说你要饿让你嫂子整干粮，你要这个不渴也不饿你后花园里练刀枪呀，哥这怎么事，这几年你得不摘家，家乡这个事情你得不知想，在往常落马会就是个落马会啊，现在变成了阎王场了哟，这怎么弄的啊，在从前张家王家是会首，现在是李家这个五胡八的好了，这个李家庄有一个李员外，有五个儿子真英棒，老大金强叫李贵，老二拔刀叫李章，老三就叫赤昭烈，老四就叫葫芦汤，硬是叫武长的好，他的半个鼻子一个眼，每人送好瞎包账，他家里种着好几两千顷啊，罗马成飞轮了棒，装大手服务了二百多，各领各功夫都不让，他家里开着个金銮殿，还有这个东西两廊房呢，这三用酒他大灯殿，坐个上头装皇上，小小造反，谁家的地儿也是他那个地儿，他勾把勾把主中上，看见人家的罗马好，他配上奶奶就骑上，看见人家的姑娘媳妇长得好，他拉了家里就摆堂呢，这个摆天堂摆地堂，摆罢了前几路东方，娘家妈要来找闺女啊，还拽着就叫张猛娘，人家愿意两拉倒，人家要是不愿意他光啊光的两巴掌，是光啊光的两巴掌啊，人家这个差人去找他，他差人接到了板道上，他差人接到了板道上是扑啦的一个大开膛，我的小兄弟你赔赔良心想一想，你是人家死里外老不冤枉，我老大说完这番话吃坏了好汉武二郎了，我老大说完这番话怒恼了好汉吴天罡呀，在今天我飞到个会上去望望，得了我看看什么样的叫李贵，什么样的叫李刚，什么样的赤昭烈，什么样的葫芦汤，我看看啊，什么样的夏小五，我见见他这个瞎包子，他就是生这辈子王八蛋，我三拳打在了马脖光啊，我老大也把你抓住，这个我老二看你上扒了光脊梁，三步并作两步走，这被这个大会走上哈、一步来到大会上，这大会上真热闹，人山人海挤得慌，这大会上真热闹，还得买菜吃的乱嚷嚷，这边喊的背单兵，那边喊的搬的糖，这边喊这个羊肉包撒钱儿啊，那边喊一个根弄的胡辣汤的，这个光买吃的还不算了，还有四台大机会的唱了，说这边唱的是红灯记，那边唱的是沙家榜，这边唱的金毛女，那边唱的是黑糖，那这朋友说的他武松他敢为何打革命了吗，咱接着夸张说这边哈，正中拉着一道绳，男左女右分两旁，他怎么那么巧，怎么那么妙，这个武松正在来看戏啊，从哪边喝来哟，一个眼瞎包拯耶，也看着小子长得丑，他穿个打扮真漂亮，头上戴一顶白袍帽，
他他女身体缺了了啊，他这个小子这个男人行他不去啊，他女人行也光着，这个男人行的他不走，女人行的他两样，连姑娘说话那他大话，这个媳妇说话他大枪，哎他瞅瞅这个小媳妇，他看看哪个大姑娘哎，知道还是怎么了？小五九，我这哥们儿女生看，爷，我这妮儿大长棒，我强哈，一头那个黑发似美人，这个两只眼睛水汪汪，大大的个眼睛，弯弯那个门，樱桃小口高鼻梁，我身子不胖也不瘦，这个个子不圆也不长，看前头好像刘小四哥，看后头更像王小唐呢啊，那个上宽下窄的个小脸，我们那个两只虎腮帮眼。大小五也开了脸，看走上前，寡人也手脖开了枪了，妮儿妮儿咋回了？咋回了？那咋回不怕摔的慌？摔的慌？说你可不，你饿不？咱三大宝的你尝尝。说你要不可也不饿，你跟我家里去拜堂。说我年轻，你漂亮，咱俩是织女配牛郎啊？那位混乱一个眼的牛郎吗？家小五正在耍流氓，又听着身后乱嚷嚷。呀仔，你哪里来了个坏小子，就敢在光天化日之下耍流氓？家小五这的心啊想，嗯，他哪里来了个大胆的，他敢管我的事一桩，我看他我看他自找不进了。家小五回头这么一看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大哥大长那么长啊，见我从身子高大一丈二，方才三尺有力量，脑袋瓜子在右手，俩眼一瞪在云上，大张嘴出来不吃大，手指头他的骨头都没放嘴上。家小五这心难想坏了，今天我碰到了架子上了，要有不行不行，不能装凶，哎哎哎哎，你哪里来那个大个子？你站那瞎嚷嚷，还瞅和你那个个子大，你老强不强膀子啊？你看你干管这件事，我看你自找不力了。我说妈爷，哎，今天爷爷非要把你个相声耍，哎，今天爷爷非要给你这个小子打个好，爷，我打不了了。你长辈就是个爷爷辈儿，这辈子让谁当？这个我总说，我爷爷就是爷爷辈儿，这个正月岁尾让你当。哎，大哥了，你上大当吗？我总说我家里开了个大张铺，他的三天不打门的话，我手上当了个牛皮拳，一天不打你娘家。哎，大哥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总说他你不就是瞎小五，他你不就是闭着眼瞎打仗。哎，我是大哥了啊，不要你四处打听房一房，我一家五户也不好唱。我总说什么一家五户不好唱，叫我看你真是可狼。哎，我是大哥了，说你那个嘴那么猛臭，我总说你那个嘴有冰糖，你那个嘴有血浆。我大哥了哈，你不讲理，我总说